所以爱谨守咱的嘴所讲的一切，由你的心所充满，嘴就照安尼讲出来。所以爱互咱的心充满啥物？上帝的真理，上帝的怜悯，上帝的疼爱。你一间咱看圣经，你看耶稣，无论是报道，无论是行神了，为什么大家拢要走入去？圣经拢讲伊走入去是咧做啥物代志？祈祷。但是咱拢无法度明白到底是祈祷啥物款。咱讲摕咧面床顶嘛是咧祈祷啊，坐咧公事嘛是咧祈祷。到底耶稣是安怎祈祷？伊是咧祈祷啥物？当伫克西马尼的时阵，圣经有特别记载耶稣安怎祈祷。耶稣为着迄个上帝要互伊的苦悲时刻，伊安怎祈祷？伊搁祈祷到迄个啊，肝参像迄个大粒水咧滴，甚至啊，连迄个血水都流出来。你知伊祈祷的迫切，你知伊祈祷的认真，你知伊祈祷偌尔啊用心、用血、用伊全部的精神，因为伊会知影伊所面对的是世界的苦难，伊知影伊所面对的是安怎，爱先互伊的心降服伫上帝旨意。所以，当伊的心还无法度接纳，伊的心还无法度降服的时阵，伊嘛甲上帝讲，来，逐个杯摕去。耶稣嘛知影，咱做一个基督徒，咱的心嘛清净啊，咱的心有当时嘛袂听话啊，有当时明明就知影讲对毋去做，毋对的，甲做了了。有当时嘛知影，为着起某字讲出无应该讲的话，为着个性，为着咱所家己安那掠条的，伊甲咱得罪一兄弟姊妹。所以耶稣讲，咱爱先对付咱的心。要安怎对付心？只有真理会当对付。所以耶稣认真祈祷，就是要互心降服，互心听上帝话，互心爱伫遐搞怪，互心照着真理来降服。所以为什么咱讲做一个基督徒，逐工爬起来你来祈祷，为着你一天祈祷，为你今日所要做一切来祈祷，就是安那先互你的心听话。记着，我今日是要做基督徒，我今日是爱做工的，我今日爱日行一善的，爱记着，人出门看到无欢喜就乌白念，人出门看到无欢喜的代志，就搁伫遐乌白批评、乌白论断。爱记着，我咧甲讲一句话是，有四支砖头咧指我家己，所以你爱先甲你的心建设好，喙才袂互伊做歹代志。你的心若甲建设好，伊出去若拄着代志，伊会家己约束呢，煞掉的。你若开始做无好的代志时，伊会开始来甲你提醒，你有讲啊，今天不能做。真自然，你就袂讲遮个话，做遮个代志。迄个约束的心智是参照耶稣祈祷的迫切呢，毋是我今日祈祷了，啊，上帝我著交互你啊，我的心嘛拢交互你啊。但是想是啥物想，嘛是你家己咧想。你拢讲交上帝，但是嘛是你咧想，所以你主观互上帝。无啊，你有叫你的心爱听上帝的话无？嘛无啊，因为拢你想。所以咱叫咱的心降服时阵，是爱叫伊降服伫真理，叫伊爱记着有一个原则是咱爱去遵守的，毋是我欢喜你就缀我欢喜，是你爱啊听话，是才叫我嘛听话，互咱的人甲心，咱降服伫真理，来做出上帝爱咱做。这个目的才袂成做咱的捆绑。才袂互咱亲像学生地主久久，搁讲出即种无知的话，要求，嘛是咧见证咱家己是也真济无够。耶稣并无笑即个学生，耶稣用真理的话要带伊倒转来，重新来明白。所以耶稣甲讲，坐我的正面甲倒面，毋是我会当决定的，是谁决定的？是上帝决定的。迄是爸的主权，毋是在于我。总是你来看。是去看上帝要安怎决定，你去质疑，毋是去质疑上帝要安怎做，上帝对即件代志安怎讲？你爱质疑是，你爱做好一个基督徒的本分。我的杯，我所啉的，恁嘛爱啉；我的身体所受的，恁嘛爱受。所以每一个人，咱食即个杯，啉即个，咱食即个饼，啉即个杯，就是咧表明啥物？主所行，咱嘛是咧行；主所受的，咱嘛是爱安尼受；主所牺牲的，咱嘛是爱安尼牺牲。这就是一个基督徒的人生，基督徒的目标，基督徒所要做。咱若安尼
行真理，咱就当对真理来得到真正的自由。因咱所读的《圣经书的经传》12章1节到2节，咱会当看见，迄阵希律王伊安那，伊杀教会几人，甚至用刀将约翰的兄哥雅各来杀死。希律王，伊当日咧做王的时，伫伊所管辖的犹太人以色列百姓，伫即中间，伊为着要好好管理遮个人，安那，伊用手段，用法律，用权力，但是伊发现犹太人拢无啥要听话。你用法愈较严规定，伊煞安那愈搞怪。你用迄个权柄愈较短，伊煞愈反抗。所以后来伊受着即招，无就看伊甲伊啥吼，拉拢几个核心人物，叫因欢喜的，甲因做，再叫迄几个去管其他人。伊发现即招真有效。即个步数咱伫倒后看着？当耶稣从掠到伫彼拉多面前受审判的时阵，彼拉多嘛是安尼做。伊是官呢，伊是伊是有权的呢，伊会当放耶稣自由。伊家己嘛讲啊，你紧讲我清楚，为什物这人掠你来？你若讲我清楚，互我听，我有权通放你自由哦。但是伊敢有放你自由？无啊。就算伊知影耶稣无犯罪，伊敢有放你自由？嘛无啊。因为圣经讲，彼拉多惊啥？惊遮个百姓，啥互遮个百姓伫遐西路，就是遮个经学师、祭司、法利赛。因为伊是靠遮个人咧管理这个百姓，所以伊一定爱哪满足因所要求。所以才故意讲要放一个杀人的凶犯互伊，要甲耶稣钉死伫十字架顶。因为知影耶稣无罪啊。总是为虾米伊就知影伊无罪，伊无用伊的权来放伊自由，反倒当用伊的权来钉耶稣伫十字架，因为伊毋知虾米是真理。所以看过受人受难记的迄块影片，咱拢知影彼拉多的太太甲伊讲啥物？我为着即个义人受真侪苦。彼拉多毋知即个义人的义到底义伫倒，伊毋知啥物是义，伊毋知为着义爱付出代价，为着义要安怎去坚持，因实际无了解义啥物叫做是义。伊家总我今日若甲遮人管好，莫去互县长的国王甲我处罚就好啊。伊知影这就是伊的义啦，管好遮人就好啊，插伊要做啥？只要伊莫搞啊，莫反抗，莫讲安那要脱离即个组织，安尼就好啊。伊要安怎做记载？伊从来就毋知要安好管理百姓，照着迄个道理来行，伊毋知，所以伊家己太太讲，我毋知啥物是真理。彼拉多毋是无想哦，伊家己太太讲，我毋知啥物是真理，无，你家己当甲我讲，啥物是真理？太太讲啊真好，太太安尼甲伊头揽者，你若毋知，我嘛无法度。误解安尼，我嘛无法度。因为真理毋是人会当互伊的，真理是谁会当互你的？是上帝神会当互你的。你若连上帝互你迄个正直的心，为伊迄个良心拢无去啊，要哪有人互你当互你良心？良心是你家己心内的一支笑，你连迄支笑就放去啊。良心谁会当互你？良心是你家己拼掉啊！你若拼掉，你无家己摕倒来，谁会当互你良心？无法度。无人会当互你良心，只有上帝会当互你良心。总是彼拉多伊无愿意遮来耶稣，更加无愿意遮百姓暴动，坐上伊的地位、名声不保，所以嘛是甲耶稣钉死伫十字架顶。所以咱会知影，要得到即个真理无简单，要照即个真理来行，更加无简单。总是耶稣提醒咱嘛袂记哩，伊的身躯、伊的保护，拢是为着咱的得救，甲咱今日是遮领受祝福所牺牲付出的代价，因为伊行真理。
说咱嘛是行真理，所以咱不免爱付出代价，不免爱有所牺牲。所以这是咱的家常便饭，毋是咱牺牲过就免牺牲，毋是咱流血过就免流血。咱来不断付出，不断去做，甚至甲咱的囝、甲咱的孙提醒讲，你要爱真理，你要爱自由，你要爱主，就是爱安尼去做，你才得会着，你才得会着。毋是我帮你做了，你就免做啊！即个心是你爱家己付出的，伊才是你的。若无我付出的，只是我的，你为得到，就是因为我有得到，你抵毋着安尼尔。但是我所抵你，你若用了，你嘛一无所有。最后说，即个世间用伊的性命提醒咱，爱记得咱所讲所做，只有真理会当互咱得到真正的自由。通过真理的学习，咱会谦卑顺服伫上帝面前，读伊的话，照伊的话去行。咱袂读伊的话，佮照家己的意思去做。真正一个基督徒，伊咧面对主的时阵，伊面对每一件代志，伊拢会提醒伊家己：我要行正面，还是要行倒面？我要行主耶稣所教我行，还是要行我家己所要行？伊会提醒伊家己。伊嘛会叫醒内面的良心，甲伊讲，主讲咱爱行即边，才是活命，行即边都无好啊。总是行即边要行，爱有代价。有啊，因为我家己要行，啊无人要行。甚至当你行的时阵，你爱面对你家己的心所受迄个环境的影响，迄个心会甲你讲卖啦，家己行孤单，啊无人缀咱行，卖你行即条路，迄若真正付出100块，你家一个呢，所以你爱摕100出来。你若10个人诶，你摕10块出来就好啊。安尼咱行即边10块，即边较100，为啥物咱着爱摕100？10块就好啦。咱是心嘛啊，不断会甲咱刺激诶，甲咱引诱呢，叫咱啊内要较轻诶，较省。但是耶稣甲咱讲，要去天堂迄个门吼，是话佫细，总是要去地狱个门啊，足轻省诶。安怎行会当行到地狱？所以咱认真，互咱诶心听真理来行。咱才有法度一步一步来偷放咱的心，来得到真正的自由。魔鬼拢定骗咱，你啦，你看有啦有光甲你照，哪会无？你做这一点点，为了自己也不为过啊。啊，你感觉讲毋对呢？我嘛毋是100%毋对啊，我毋对一丝丝啊。我犹原有行伫上帝光内面啊。但是你会记得，你看即个人，伊行伫光内面，伊嘛有拥有他所想拥有的一只狗。但是伊拢无想着讲离开这只狗的范围，全部都是啊，在黑暗里面。所以，等于你行这条路是天堂啊地狱，嘛是地狱啦。是魔鬼佫甲你拍电话，甲你行讲特别来宾 VIP 1号走向地狱的，谢谢大家。你嘛毋是行去天堂，迄个光是真光啊，假光是假光啊。所以你嘛因为有光照，你着满足啊。爱先知迄个光是真了对的。魔鬼嘛会当假天使甲咱骗，互咱家己啊啦。自我找借口，所以咱的心是要找借口。啊，有咱真正知影，咱敢真正是行伫迄个光内的，迄个光互咱自由的呢，迄个光互咱毋茫的，迄个光互咱喜乐，真正知影咱所跟对即条是活路的。迄个光互咱行到所看的所在拢是光明的，毋是只有咱徛的所在是光明的。所以今仔爱看清咱家己少年的结果。爱看清咱家己即摆所徛的所在，到底是光还是暗？爱分得清楚咱即摆所行到底是活路还是死路。用真理做咱的判断，做咱的良心，做咱的准则，将咱的问题放伫良心即个天秤来称，即个秤仔来称。真理一只，咱决定一只，若会平你才去做，若袂平的，你就莫去做。若无真理，你搁去做，你所失去的，毋是你家己命。拄我讲着，你所得到的，比你的子孙，你所失去的，毋嘛你家己失去，你咪连你的子孙的本拢摕起来失去啊。所以咱更加爱掠条，因为咱绝对毋是干那为着咱争战，是为着咱甲咱的子孙的争战。咱所得到的，毋是伫咧咱家己，也是为着咱的子孙的幸福、祝福的争战。嘛，咱拢伫诚做伫主的内面，真正是有讨白的人。互咱用新的眼光参像主，
看见人的问题，安怎帮助伊行出伊的问题，毋是看见伊的问题，佫过甲头拍着讲咱戆仔呢。是嘞，咱看见人的问题，爱帮助伊，互伊知影讲伊所讲的迄句话，伊所想的迄个想法，到底有啥物款的问题？有啥物是伊想无到的、看无到，爱互伊知影，互伊真做安那真正会晓想的人，毋是只是听你的话去行尔。因你今日看伊安尼，你甲讲你安尼毋对，对是啥物？伊敢会知你讲的安尼对，安尼毋对，但是伊将来就知影安怎毋对，安怎对。后盖佫拄着伊会晓想的，对，咱讲这个袂变跳。你若解释互伊听，互伊知影伊所想的毋对伫倒，到底安怎做才会当做到迄个对？后盖安怎？伊拄着伊家己会晓想，安尼你就免烦恼讲伊无伫你的身躯边时阵，伊到底有去用引诱去遐个会落迄个陷阱啊袂？你看这真理真正会当帮助咱，嘛互咱家己得着。也帮助咱的细仔学习着即个功课。咱既然叫一家人共一个家庭、共一个家族，就表示咱拢有共款的问题爱来学习。一个人若学习袂晓，分享互其他人，其他人就有法度掠着即个秘诀，真紧来徛起来。那安尼，咱就伫主的内面，嘛真做受祝福的肢体，嘛伫主的内面真做安那彼此的帮助甲利益。咱的肢体臃肿，咱若臃肿，主的阳光就显明。主的阳光若显明，咱就要因为即个阳光得着温上加温，热上加热。咱要因为做出5千的，佫互上帝讲，我佫互你5千，因为你做得真好。愿咱的心日日精进，愿咱家己的性命日日换新，愿咱所得着上帝祝福也日日增加过。咱同心来祈祷。